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罗云熙。我新专辑的《风雨》主打曲《等风停》已经在网易云音乐上线了。这首歌曲想要送给所有远行的朋友，你远行，我目送；你回来，我迎接。无论何时，你愿回头望，我都会做你最暖的光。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了。